哎，快点快点吧，换个灯管也喊我。糟老头子坏得很，屁大点事儿都打电话，而且还狗屁没有。这一家我用语言都无法形容。他说这个灯一闪一闪的，他指的是这个功率灯哈。他说烧个热水跳得更快，是不是很无语？人家都跳了30多年了，你今天才发现呐？这是一个功率灯，你用电它都跳，你不用它都不跳啦。那2个字我不想说了，大家帮我说一下。哎，这一家霸气侧漏。我们家不用，我们家不用戴鞋套，说话还特别接地气。吧，我一开灯，那个灯就叭一下就憋了啊。但是别的吧，像这个热水器都没事儿，就是所有屋的灯都开不了了，都不亮了。就是它闪了一下，这里面闪了一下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就在那儿就它闪了一下，啪的一声，一小心点别电着。我要现在没有电，现在没电，反正哦，没事没事，你只是灯泡坏了。那可是我别的灯为什么也不亮啊？灯嘛，肯定有灯的开关，这个单匹的是灯的开关，你看它并没有跳，对不对？其实它内部已经跳了，它只是你看我动了一下这个壳子哈。然后它这个地方是刚好挡住这个开关了，现在照明有电了，这个灯泡崩只是里面的钨丝崩了，没啥事，换个灯泡就行了。跟他说一下，下次自己解决。跳下来了，这个棍儿挡住了，挡住不见，它没有跳下来，相当于它内部跳了，开关这个没有明显的跳。明白。咱们这个往上一抠，它不抠一下它不错开了吗？明白了。错开之后你再往上抽。抽上去就好了。对。哦，呵呵呵，懂江湖哈，我也是江湖中人。给他一个灯泡，这个灯泡就有点费嗓子。这一家有这么多报纸，看来有2把刷子啊。哎，我不行，我只有1把刷子。换灯管没有坏，是这个电子接收器坏了，这是他买来的新的。说实话，这玩意儿能不能用，就是我一句话的事儿。看他有2把刷子的份上，那就给他换了吧。这个旧的是22瓦，功率音数是 0.95， 这个新的也是哈。现在的做工没有以前的耐用，你看这个头都不一样。这种荧光灯好的能用10几年，不过亮度没有现在的 LED 亮，特别是我橱窗里面那一款飞雕牌老牌子，30年了。荧光灯的话对眼睛特别好。走吧，有2把刷子也不说意思一下。哦，这个是不是没人要了？让我确定一下，很明显不是铜的嘛。走了。有的网友都关心我哈，我拍的视频会不会被业主看着哈？这个不会哈，因为本地的我屏蔽了，本地的他这不搜索我这个名字他是看不着的。即使看着了哈，我也没有录他的脸哈。能上脸的哈都是那些好人哈，懂江湖规矩的，然后我才录一下他们的脸，但我也是打马赛克的哈。好，谢谢。